死！网红公司长胖竟然要扣钱！我操！下周一斤扣500，但光吃这玩意儿，你捞不出来啊！多缠几圈去爆个汗。哇，这便秘1周的肚子都过没了，这身材才遇到个肌肉男。肉进来。老板看我努力减肥，就奖励我1包果冻，还算你有良。我出果冻！这来的太快了，这可是1周的量，对不住了厕所。我操！出生产着胶带根本蹲不下，现在打车回家，万一落车上怎么办啊？我操！不用麻烦了，幸亏缠了胶带，要不就顺裤腿里拉了。这么快我练了？这一兜子红薯玉米粒，走起来一颤一颤，很难免显摆。垃圾袋，拿起来背在身上，遮住屁股，逃离现场，就这样冲！我操，好重啊！出来了！我操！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什么值得留恋的了吧？因为他们后来都说，传下去的你的屁股炸了，屁股炸了，屁股炸了！我操！现在女生的假屁股到底有多离谱？说实话，我一直怀疑我腿这么长是本该长屁股上的营养全都流腿上了，从后面一看就2根筷子插腰上了，就没中间那个过渡。趁着公司这次拍宣传片，老板说让我改造一下，他送我胡苓蛋白粉我也就谢了，但这是几个意思啊？这个东西你就照着腚拍。你就说现在这科技它发展有多快，网上都有假屁屁定制了，商家跟我说还是明星同款，可我到货一试，就是开头那样。他就不要太离谱！我退回去，商家说给我放个智能气囊款，就连个充电宝，配通过手机 app 来调节臀围的那种。第2天上班我就给他穿上了，现在看不出来是吧？因为为了路上避免尴尬，我等到拍摄的时候才敢启动。萌萌，领导们来看看你拍摄。哇，怎么大腿鼓起来了？当时的气氛直接让我那2根柱子给尬住了，我赶紧从把气儿撒了。手机卡了，我回头一看，这次是准对地方，但是是停不下来的那种。千万别用智能屁股。云南的野生菌到底有多离谱？差点把我们公司一窝端了。前段时间老板出差从云南回来，带了一箱野生菌，说让我做了给大家尝尝鲜。可我切这玩意儿的时候，怎么切一刀就轻一片？这难道就是比提莫大招还毒的剑手枪？花了我8.5。我拿平时吃的香菇就给大家平替上，可大家为了讨好老板，在那拼命的炫。鲜的要死啊，老板，是吗？可吃了一会儿，大家没动静。我一看大家眼睛全直，然后哈喇子开始拉丝儿了。我不是到了吗？就啥反应呢？我看见同事嘴里有个火车跑出来了。于是我去厨房拿冰水，一打开冰箱，看到了个穿比基尼的哆啦 A 梦，然后蜘蛛侠和苍蝇侠在阳台上就打起来了。便街舞那小子跑到厨房就来了个托马斯旋旋，还得是老板。我发现他的时候，他正在马桶上倒立。第2天我们从医院出来的时候，托马斯那小子说我家厨房还是小了，给我炫了一地，说要赔我一套高端的。尊嘟假嘟，这儿花地服务间体现店。1米空间集成7大功能，15分钟就能 get 4菜一汤。烟机有蒸水洗自清洁技术，灶具使用的高硼硅玻璃面板一磨即净，好用、好看、好清洁。来，真的行了，这套集中款中心你赔我。你厨房里了。就昨晚托马斯那几家子酱出来的。后来回家我明白，昨天蘑菇是刀，但切蘑菇的刀一直没洗。不是，我爸妈还在门口倒立呢。去陪客户喝酒，差点把客户送走。他有些人天生就是主角。前2年我跟桌上谈客户，他创下了23厅的个人记录。快没了吧？客户呢？我在附近给他俩开了2间房，但这俩加起来500来斤，我实在拖不动。只能这样。
可能是喝完酒路上吹风了，这俩人嗷嗷吐了一路，得亏给他俩装桶里了。完事儿好不容易到酒店了。这让我去给他买条新裙子，他说他裙子吐成地图了。买点吃的，我饿。买回来我得敲了半个小时才给我开门，然后人又秒睡了。抬不动，我根本抬不动，我只能摸着黑给他把裙子套上了。我给你买了拉面饭，多种口味，配料丰富，面面蘑菇炸，3分钟就能吃完一碗还原面馆味道拉面，热情上上。少吃点面呀，谁？老板，完事我吃完准备睡的时候，我让壮往边靠，给我挪了空。看出来是喝多了，给我打什么电话呀？你在哪儿呢？还不回来啊？我就在你旁边，你打啥？这是。走错屋了！当时我第一反应就是赶紧把裙子给磕脱了，这行了还得了？你在干啥？我喝了23瓶啊！他这样抢我客户，不是你穿这玩意干啥？我从没想过我们公司团建要把我给炖了。前两天老板要川东团建，让我联系辆车，要求装东西多的能上山的。我联系了追我的高中同学，因为500块钱预算，只有冤种能接。那啥又能呢？这一路的颠簸对赶上没蹲坑的我是个巨大的考验。下车之后，我想以施肥大自然的名义抓紧解决，可同事给了我个新鲜玩意。好家伙，现在户外产品都衍生出移动厕所来了，但是这厕所的口径明显不适合我，因为你塞厕所里了。跳脱了，就你了。印着我名呢。哦，对了，这位同事叫王晨。王晨，你做热房吃锅里干啥？大家想了很多方法来拯救我的屁股，能用的都用了。在大家割我屁股之前，老板用他那点仅存的物理学知识，让大家把我炖了。当花生油加热的香味从我屁股底下滋滋冒出来的时候，我觉得物理学不存在。最后拉我们上山那个司机站了出来，他提议用根绳，一头绑住车，一头绑住锅，把我拽出来。我终于从锅里出来了，也幸亏穿秋裤了。哎，但是你把它腚拔掉了。我该怎么跟直男解释女生会带假屁股这件事？没想到我一个花季少女也轮到了胸检的这一天。抱我干嘛？抱设备。最近洗澡总是摸到一个小肿块，我就想去医院做个胸部检查，但我万万没想到，给我胸检的是个男医生。为了报警。报警？看来他是想通过比较礼貌的肢体接触来帮我诊断。嘿，报警了！你抱我干嘛？抱设备。我希望所有女孩子都不要知道木马检查这个东西，它非常科学且正经，但绝不礼貌且人性。简单讲，就是把兔兔夹住拍照片。正在我忐忑不安的时候，更糟的消息来了。那你下来吧，不用做了。完了，检查都省了，看来治不了了呀。那也得给我一个复活的理由吧。大夫，你让我做吧，我能接受。太小了，做不了，你送下一个吧。他没有侮辱我，完全是我自取其辱。幸好我在第2项检查的时候遇到的是个女护士，女生就没什么尴尬的了吧？别害怕，把前面这俩扔后面。啥？把前面扔后面？为什么此时此刻我脑海里闪过了一群骆驼？这种反人类的姿势我做不到呀！想办法，不要把他们在前面。能有什么办法呀？检查的时候还得平举双手，难不成让我用嘴叼着？快点。啥？他竟然同意了！我严重怀疑这家体检的专业性，这不明摆着欺负人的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其实平胸是吧？我就想检查不了嘛。这一刻，我挺胸抬头，面对我的质问，他明显慌张了。这是基因属的，不能靠你仪器，懂了吗？是这个放后面，全诊室的人都随着我的声音围了过来。他们在认真听护士解释的同时，我也即将成为这里未来10年的经典笑话。我操！家人们，千万不要睡在 KTV 啊！最近为了项目熬夜赶方案，兄弟们说要带我去放松一下。昨晚上半场我还是颗闪耀的灯球。
直到喝了几杯小麦果汁之后，不行，人呢？赶紧打车回家睡觉吧，明天上班的时候还得8点。早上，完了完了，要迟到了！我穿成这样，我怎么跟我老板解释？我操，他是懂我呢。昨天晚上干嘛去了？包里什么东西啊？文件。我是把这玩意儿带回来干啥呀？等着挨骂吧。那咱们再把文件看一下吧，于总。昨晚在 KTV 露宿了一宿，我上哪给你整文件去啊？等啥呢？不是在包里吗？我操！别动，千万别动！放下，求我，放下，放下！哈哈哈，六七。我说个过年在高速上拉肚子的事，我酝酿了好久，才决定鼓起勇气说出来，给你们提供一次前车之鉴。这是我第一次自己开高速，还是借的公司的车，但没人告诉我高速节假日免费，就到17号晚上0点。我本来开的就慢，这路上8个服务区我一个都没感觉。不知道是路上开车紧张呢，还是晚上吃多了，我那个肠胃直接就告诉我，他就现在，他是必要窜了。我当时急的是哭冒汗，说实话，我都想把着方向盘，把屁股从车中塞出去，窜完让它自然风干。刺激！我赶在高速免费前最后1分钟下了高速，可接着又是进城高峰。我赶紧就找个模拟场把车停了，跑到下面就开始大快朵颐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就要出意外。我一抬头，我车溜了，不是公司的车溜了啊！那天天冷啊，我还穿了条秋裤，我刚提上秋裤就来不及了，我牛仔裤卡着小腿，那紧倒腾着，还是看着那车渐行渐远。现在没有你们怎么活呀？反正刚才好像是忘了什么步骤，就感觉那风吹得我腚都是哇凉。可我回头一看，车还在吧？我真痛恨那个给我开同款车那个人，就他刚刚在桥上那个溜车一样的车速，一定是在那驻足观看。我把刚才没用上的卫生纸塞鼻孔里，就开始重新上路了。我怕天冷，那玩意儿一干吧，再给我糊住了，我就把座椅加热打开。路上老板给我打了好几个电话，我都没接。我一到公司楼底下，就看到老板和客户站那等我。老板说你先别下来了，直接送客户去机场。可我刚上车就吐了。他问我是不是过节回去开车干农活了，我说没有啊。老板跑副驾一坐也吐了，我寻思这也没味儿啊。直到我们老板把我鼻子上的卫生纸给薅下来了。真一股老家鸡圈发了酵那味儿，我是服了。拉肚子千万别开座椅加热，北方人千万别尝试做生腌。前2天我不是看到加之派带着生腌来淄博吃烧烤了吗？北方人果然对生腌都非常好奇。来酱！于是我小脑一抽，就学人去了海鲜市场，要条他视频里边经常买的鱼，想回去试试。多少钱？5千。说实话，我是真不喜欢吃东星斑，主要是我做不到生腌我1个月工资。于是我斥巨资购买了18只龙虾回家，这种视频就给它腌上了，放冰箱3个小时之后准备架歪。嘿，来了！我操！你们知道我当时有多么罪恶吗？我不是人啊！我端起盆儿就给他们放生了。今天不吃上我是睡不着了，于是我就外卖了份生腌。这味道虽然没有很惊艳，但打标枪的时候是真不含糊，就水枪呲水里那种画面，你们懂吗？完事儿更不对劲了，我擦安定门的时候有种异物感，没等擦完一阵灼痛就让我直接我回头一看，他妈痔疮上加了个小龙虾。我人傻了，我穿着裤子就往诊所窜。年轻人，以后别玩这么花了，这多危险啊！你才玩的花呢！我寻思今天节目就到此为止了吧。可他取下龙虾给我上碘伏的时候，我一个没忍住，在安定门上吹起来个泡泡，紫色的，那么大，越来越大。我操！我从没想过我老板居然要报警抓我。前2天我们老板过生日，我就从网上给他买了个机器人，本来这不舔的挺成功的。我晚上回家确认收货的时候，突然收到一条消息，店家让我下载一个 APP， 然后连接摄像头。摄像头？送老板的机器人他妈是个监控！我图啥呀我监控他不比抠我眼珠子还难受啊！我下好 APP 打开一看，摄像头没启动，还好老板对他不感兴趣，要是他连接成功。我觉得老板应该没发现这是摄像头，
不然他也不会把它摆在厕所里。家人们，我发誓我没往下看。但现在最主要的就是我怎么能把机器人给他要回来？果然，第二天上班的时候，老板就找我，他说我送他的生日礼物不见了。我发誓，只要明年生日他还活着，我一定再送他一个。老板说不用了，我报警了。马上抓，假如作弊。我晚上回家对着机器人研究了一宿，我还用它看着给屁股挤了个痘。趁警察找我之前，我要不给他还回去吧？那一晚我失眠了，我真的很难讲清楚，我不是故意在老板家扔摄像头的，我也没看到过他的海绵宝宝裤衩。后天我一睁眼就迟到了，想着正好要不请假去自首吧。喂，老板，我今天早上上班车胎被人扎了，我想你这不在床上躺着吗？激动影响上班啊！去按摩，结果遇到社会大哥。说实话，39.9带搓澡、带足疗、带果盘的洗浴，他能有啥心眼子？可我单纯了，今天这事儿你们一定得看完。我开下灯啊。好。我到地方的时候，前面798套餐的哥们接着就上楼了。可到我这一听我要验卷，然后就跟我说必须得和人拼房等技师。这不开玩笑吗？我萌子怎么着也是200万小网红吧？他今年不给我安排明白，我高低得搁这浴池里边立立人设。完事他就把我领3个8了。我当时一进去没开灯，我寻思这人不会比我还社会吧？我开下灯啊。好。当时我就愣那儿了。干啥呢？我的天！开始啊！没。说实话，花39.9来职业体验，我认了。关键是大哥一回聊露出了一个，口袋骑兵，全球1亿人都在玩，主打轻松休闲。小兵点击合成升级，上手简单一操作，动作手指伤害就拉满了，找程序不用下载，一连就玩。我的家。别说话啊！老婆，开会了啊！你好，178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最近我不是决定要去把痔疮割了吗？没错，一刀砍掉你们给我立稳的人设。我硬着头皮都准备好了，可大夫说割完2天不能拉粑粑。回家后我又后悔了，因为同事们都知道我做手术了，非要来家看我。但为什么给我带吃王八？这玩意儿别说是活的了，就给我炖好了我也不敢吃。给你补补。晚上留大家吃饭的时候，我说把沙发挪挪，往中间靠一下。我坐在2个沙发缝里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痔疮没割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痔疮被你们掰崩了，你们知道吗？这就很尴尬，但我也没办法。大家吃着饭，我站起来说：“大姨妈了也不合适吧？”于是我就准备把老板带到王八塞屁股底下，我假装嗷吼一声，甩锅给他说被他咬了，然后去医院还能报销了。我演的是不是还挺像的？我压根就不是演的。当时的画面太美了，我站起来的时候屁股上还叼了个王八。要报仇！完事大家合伙就把我送医院去了。快过来！大夫看到我的时候都惊呆了。这太他妈狠了吧！我也不想啊。这痔疮可不能自己在家嘎呀！啊？这意思给我咬下来了。这可能是我做过最勇的一件事，带头不加班。结果老板没走。当老板第2天自我反思之后，发了个公告：青春没有售价，想去找他请假，公司奖励车票，火车直达拉萨。第2天我就出发了，还给同事们带了好多吃的，毕竟在路上坐2天呢。人呢？老板说的话就我一个人信了。
再硬做到45个小时。我已经想好回去怎么跟老板道歉了。指纹已删除。这3500不要也罢，我找闺蜜投资我开公司，我当老板，起码给我员工订卧铺。创业不火了呀！我同居老邪乎都周转不过来呢，还投资啊？你周转资金我拍拍贷，现在16周年庆有限时福利，利率最低4.8%，而且截止到6月30日，老用户还有机会抽5000元购物金和超多福利。快点击片区上主链接看看，周转完可以投我们。寒心。还得是我妈，她让我把这些年攒的钱给她，她帮我填补剩下的。过了2天，我妈说合同办完了，可以去上班了。谢谢妈妈。咱家1个月6000啊。李总慢走。加班啊？去陪客户喝酒，差点把客户送走。他有些人天生就是主角。前2年我跟庄长谈客户，他创下了23瓶的个人记录。换白的吧。客户呢？我在附近给他俩开了2间房，但这俩加起来500来斤，我实在拖不动。只能这样。可能是喝完酒路上吹风了，这俩人嗷嗷吐了一路啊，得亏给他俩装桶里了。完事好不容易到酒店了，这让我去给他买条新裙子，他说他裙子吐成地图了。买点吃的，我饿。买回来我得敲了半个小时才给我开门，然后人又秒睡了，抬不动，我根本抬不动，我只能摸着黑给他把裙子套上了。我给你买了拉面饭，多种口味，配料丰富，面面牛肉炸，3分钟就能吃上一碗还原面馆味道拉面，我现在尝尝。哇，好鲜面呀！谁？老板，你去。完事我吃完准备睡的时候，我让壮壮边靠给我挪空。看出来是喝多了，给我打什么电话呀？你在哪儿呢？还不回来啊？我就在你旁边，你打啥？这是走错屋了。当时我第一反应就是赶紧把裙子给客户脱了，这行了还得了？你在干啥？我喝了23瓶啊！他这样抢我客户，不是你给他穿这玩意儿干啥？我从没想过游个泳还能传染痔疮。前2天公司团建去游泳，老板一个猛子，嘎就浮上来了。我当时就寻思，这小东西还他妈会仰泳啊！可我看了一会儿不对劲儿呢，救生员一个猛子把他薅上来了，说他低血糖了，问谁带吃的了。毛毛有糖。压死我面膜！听说那面膜是第2天老板在公司厕所生拽出来的。完事他后面不说拉了个面膜出来，非说搁泳池让人传染痔疮。肚子不快速吗？不，这事儿是跟我有关系，但谁家痔疮还传染啊？你痔疮怪我啊！溜了。本着负责任的态度，我给老板支了个招，店大号创个贴。没事的，小事。哎，玉总，你口袋掉出来了。我当时一个眼疾手快，给他薅过来就攥手里了，尴尬瞬间就到我身上来了。那小姑娘，你手都勒破了。他低了，我操！这玩意儿对于男生来说确实该看看说明书，不撕开胶粘上能不掉吗？粘上。然后那天下午，公司厕所又传来了熟悉的声音，吓出来了一窝男同事。我问他们老板怎么了，没事吧？他说没事，老板现在可干净了，干。我贴反了吧？家人们，我只是没有办法。我以后再也不穿这种衣服了。昨晚聚会喝了1夜没回家，今早老板还让我去给客户买好肠，这上哪整去？有，刚做好的。催什么催？哦，扔了。等会儿扔了。
好的。我操！奶茶杯里放什么烟灰啊？老板让我抓紧换身衣服去接待客户，可我昨天晚上穿的那一身真不能脱呀！我操！我也不知道这是烤大肠呀！老板说穿成这样谈生意对客户不尊重，让我立刻换掉和我里面穿的。Just you know why 更不尊重啊！喝了一块，愉快。这也行啊！我操！今天星期三，明天星期四，钱包，这种事还能轮到我？你好了，我这不继续。我算知道什么叫做贼心虚了。这一阵我心跳加速，人快过去了。这一辈子也就这一次天上掉馅饼了，我就说，我操，不一吧。算了，我还是赶紧叫物业去吧，这玩意儿对心脏不好。物业大姐说，社区正在举办道德模范评选，正愁找不着人呢，说下午带失主登门道谢，还要给我举办颁奖仪式。还是做好事好啊！老板还奖励我个红包，锦旗都送来了。等，一会儿多少钱？800多块钱。800多，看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确认一下吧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公司都是这样的。我操，怎么是小广告？拾金不昧，多少钱给人家？干嘛？多少钱？多少钱给？你看看这，虽然钱不在多，对不对？但是说不能做到就是不是，哎，家人们，千万不要做刚柿子啊！上次捅嗓子眼把大夫给熏吐了，这次有没有别的方式啊？旋转2周。你要想多几周也行。我取回棉签后，每天都要去厕所打卡，2周啊，14天，不得站出火星子来啊！没事吧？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怎么回事啊？你没事吧？我操，最后一间了，这他妈掉了个监沟。那你没事吧？关于我掏坑这件事，全公司都传开了，我只能挨个去解释。可当我解释一圈回来之后，我棉签呢？既然不是你们的，完了！又不对呀！嘿，你这棉签怎么发绿呢？我操！我下巴掉了。新年本来要参加聚会的，我还是赶紧去医院吧。姑娘去哪儿？只要加强一下口腔控制，说个地名应该没问题吧？我操，根本兜不住啊！司机师傅让我擦擦哈喇子，赶紧下车，把我当傻子了，这是。我就这样一路流着口水到了医院。等大夫摘下我口罩的那一刻，人没了。因为早上没刷牙，大夫拒绝跟我交流，让我自己填个表再说。可是，终于退回去了。但是大夫说这一周都得带着这玩意儿，我会咋去聚会啊？还是脱了吧。你别老讲笑话呀，我不能笑。拍照发球，赶紧结束吧。2、1，茄子。我操！家人们，女孩子千万不要去搓澡。我真是第一次来这种地方，换好衣服准备先去上个厕所。半路就被一位大妈拦了下来，然后就要给我搓澡。啥？社恐人根本说不出那句不要啊！我这么大第一次被人穿着衣服咋搓呀？是啥？姑娘上初中了吧？啥？不带这么污
侮辱人的吧？大妈一顿凑的时候说这样凑太多了，要给我剩点东西。我没想到会是神就给我咽透了。下一步是不是起锅烧油了？本来就想扑呼，这味道加上大妈老道的手劲儿，我就哎，我刚要给你上姜汁呢，你自己带了，别光往腿上抹呀，抹匀了啊。洗了6次还没从阴影里走出来，皮儿都脱掉了，赶紧躲起来，用多酚16子身体乳来个全身 SPA。酸奶冰淇淋一样的质地，好想吃一口啊！吸收快不黏腻，大碗又便宜的秋冬护肤宝藏，涂完整个房间都是我石榴果味的少女体香，这下心情好多了。这还能敷着呢，给我找一看。完了，被发现了！门口看热闹的人越来越多了，我把浴巾裹在脸上爬了出去。哎，苏红。昨晚熬夜写策划，一大早开会还睡着了，衣服咋还穿反了？我还是先去换过来吧。我说怎么饥肠一凉的，没穿内衣。哎，我操，人呢？你说我是回来干啥呀？跟老板1对1了，老板不光看我不顺眼，看我脸上痘还不顺眼了。别看了，老板，我每次加班都这样。老板，你别这样，那以后我工作一般。啊哈！我操！今天跟同事在车里等老板去见客户，拿下这单就发奖金了，我们兴奋的蹦了起来。哎呀，完了，这不误会了吗？老板的路怒症还让我气出来了，随着一波漂移，老板的咖啡进了我的肚子里。能不能别在我车里乱搞？我操，我没有啊！滚烫的咖啡开始在我身上游走，我只能发出无声的哀嚎。你有病啊！啊！我紧紧抱着肚子不让咖啡淌出来，要是把老板的车弄脏，我人就没了。还没来得及去处理，就被老板拉到了客户办公室。客户看我穿着外套不肯脱下，以为他的办公室太冷了，立刻把暖气开到了84度。啥条件？84度，我都快开了，终于结束了。你有病啊！我操！这天我怎么一直放屁啊？今天早起准备去医院看看肠胃，可刚到医院，需要准备点宿便过来体检。现在屁股上好像挂了块鞭炮，我头也不回的跑出了医院。到了公司，我就在想，怎么把爸爸带到医院呢？找遍了全公司，我只找到了一个茶叶盒，密闭严实，还能保鲜，就它了。果然这事还是我最擅长，满满一大盒，还是热乎的。当我收集完回来的时候，看到拿着外卖回来的同事，他一把抢过我手中的勺子，说外卖今天没给他餐具，他一会儿洗洗再还给我。看着他远去的背影，我才反应过来，我都没洗啊！我放下了盒子就去追他，找遍了全公司都没他人影。直到我走到洗手间门口的时候，等我回到公司，更神奇的事发生了，盒子没了，谁这么损啊？好我使！这时候同事告诉我，老板让我带着给客户的礼物去他办公室，少了客户要紧，过会儿再找吧。当我在帮客户烧水的时候，我看到老板掏出一个非常熟悉的茶叶盒，我好像在哪见过呀。这不是我的，不是临时从公司找，你别嫌弃啊。不行。我操，拿捏了！我的肠胃问题困扰我很久了，今天通过朋友介绍来到了一家推拿店，这师傅一看就很厉害。加力量可以吗？行，希望这一次就可以。
操！要不是我穿着裤子，天花板都被我喷掉了吧？怎么个情况？我在慌乱之中躲进了洗手间，我这一裤兜子还怎么出门啊？当我在厕所等得快睡着的时候，终于响起了敲门声。大哥终于醒了，问我怎么还没走？我也想走啊，我这一裤兜子咋出门啊？你说这……哎，你可快点回来呀！大哥等我，我回家换身衣服就过来找你。站住！上着班呢，干嘛去啊？回去，客人等着上钟呢。完了，被当成技师了，三这也不会呀。干啥呢？开始啊！苏萌，抱着盒子的姑娘。萌萌，你千万别跟你嫂子说，我这是第一次来做按摩。我跟你说，我不知道你在这兼职啊，你千万别说。我给你涨薪，我给你涨薪。我也是第一次。擦汗的男人。今天老板接待重要客户，让我去倒杯茶。没水，没茶。我认真翻遍了每个同事的工位，终于在编辑工位上找到了一盒茶叶。果然摸鱼的人就好这一口。没办法，自来水泡的茶，你们应该喝不出来吧？真想告诉他们，中年男人的油腻可不是几杯茶就能刮走的。不过这茶叶好像还不错哎，颗粒分明，色泽红润。等会儿，茶叶为啥长这样？客户说这茶叶虽然没见过，但是一看就不错。老板很开心，接着茶就开始吹，说是私藏的古木研磨红茶，只会懂茶的人。哼，你都没见过，编，接着编。一出门碰见带新拉屎回来的编剧，他看了看我手中的茶叶盒，问我：“你拿我鱼食干嘛？”我操！什么玩意儿？完了，喝上了。我操！